《琅琊榜》中删除了一个小说的情节，梅长苏在其中被一眼认出。我们都知道，在梅岭一役后，九死一生的林殊变得和往日完全不同，无论是容貌还是声音，都没有了当年赤焰少帅的痕迹。在他回到金陵后，能够认出他的人也是极少的，就连屠杀赤焰的谢玉也没有认出这个人，就是当年找不到尸体的林殊。虽然认出林殊的不是很多，但还是有几人的。那么这些人有没有人能凭第一感觉就得知梅长苏的身份？细数金陵得知梅长苏身份的人有蒙挚、霓凰、静妃、泰来的和最后得知的萧景。蒙挚他是原本就多次和梅长苏通信，所以他不能算是一眼看破。霓凰虽然女人的第六感很强，但还是被梅长苏的高超演技瞒过去，也要过了很长时间才知道。静妃她是一个很聪明的人，不过她认出林殊靠的却是自己的推理。太奶奶她或许是认出了，但难免是人老眼昏，看错的可能性很大。待定最后的萧景琰，全剧直觉最差的人，他就不用说了。因此，能一眼看破的人，只有太奶奶一个人有可能。而真正能一眼认出梅长苏的，或者说是一笔闻出梅长苏的，就是靖王饲养的狼。我们都知道，当年金陵城中，林殊和萧景琰最要好，而这匹叫佛牙的狼，可以说是萧景琰最喜欢的宠物。那林殊和佛牙的感情一定是很好的。梅长苏变很多，但身上气息却改变不了。因此佛牙一看到他就立马扑入梅长苏怀里。